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车钥匙糖。小铲子糖，奶酪棒，小蛋仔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蓝色的。是一个毛毛虫软糖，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高钙奶酪棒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橙子小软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铲子糖。猜猜金色是什么？爆浆软糖。先吃这个草莓。小葡萄，辣椒，怎么这么辣呀？好辣，好辣！西瓜，酸甜真好吃。生姜，好难吃啊！青椒，好好吃啊！南瓜，真香！彩椒，味道好极了！红辣椒。太好吃了吧！蘑菇，怎么回事？我的头好晕呀！